大家好，我是小峰。在我们维修电器的时候，需要测量主板的电压，判断到底是哪块板的问题。测量电压是需要万用表的，如果手上没有万用表怎么办呢？今天就教大家如何使用简单的元件制作一个电压检测工具。首先需要准备一个洞洞板，这里使用的是一个2厘米乘以8厘米的洞洞板。7个 LED 灯，需要2个红色、2个绿色、2个黄色，还有1个蓝色。这个 LED 灯引脚长的是它的正极，短的是它的负极。7个1/2瓦1000欧姆的电阻，这个电阻是给 LED 灯限流的，避免 LED 指示灯过流损坏。看下这个工具的大致接线图，这边这7个 LED 指示灯是用来显示电压的。红色的接电源的正极可以接上一个万用表笔，这样可以方便测量电压，类似于万用表的红色表笔。不过万用表可以正负反接，只是测量的电压它的极性不同，这个工具是不能接反的，接反了指示灯就不会亮。这7个 LED 灯是串联的，这边这一排的电阻是 LED 灯的限流电阻，这个限流电阻一端接 LED 灯的正极，一端接电源的正极。这个是一个24伏的蜂鸣器，当我们测量的电压超过24伏的时候，它就会开始工作，发出声音，代表我们测量的电压过高了。一般家用电器，它电源板常见的输出电压有5伏、12伏、24伏，所以这个工具用来维修电器是完全够了。第一个指示灯的负极引出来一条线，我们可以接上一个鳄鱼夹。测量电压的时候，这个鳄鱼夹需要接到电源板负极上。这个电压检测工具主要的原理就是运用到了 LED 灯的压降，不同颜色的 LED 灯它的压降是不一样的。我们使用这个工具测量电压的时候，如果发现只有一个红色指示灯亮，那说明是 3.3伏；如果2个都亮是5伏；如果后面2个黄色指示灯亮了，说明我们测量的电压是12伏；如果这些指示灯全部亮了，说明我们测量的电压是24伏。有了接线图，又知道它的原理，那么接下来制作就比较简单了。首先就是将这7个 LED 指示灯全部串联在一起。第一个指示灯的正极跟第2个指示灯的负极相连，第2个指示灯的正极又跟第3个指示灯的负极相连，像这样依次把这7个指示灯串联就可以了。串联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这个指示灯的颜色，要按照红、黄、绿、蓝进行排列，红色指示灯在最前面。位置摆放好之后，将所有的指示灯焊接上。焊接完之后，将多余的引脚剪掉。接下来是安装限流电阻，这个电阻的一头需要接到每个指示灯的正极上，总共是有7个。最后一个限流电阻除了给指示灯，还给蜂鸣器限流。安装好之后，同样把电阻给焊接上，并且把多余的引脚给剪掉。接下来是安装蜂鸣器，这个蜂鸣器是有正负极之分的，它的负极是需要跟指示灯相连。在蜂鸣器上面画了加号的那一端引脚是它的正极。现在这个蜂鸣器已经安装好了，在这个蜂鸣器的正极上，我们直接焊接上一条长的导线。限流电阻的另外一头，我们需要全部焊接到这个导线上。这个导线现在焊好了，这里我们可以焊接上一个表笔或者是探针，用来测量输出电压。准备一个带引线的鳄鱼夹，最好用黑色的，代表我们接电源的负极。这个鳄鱼夹可以焊接到洞洞板的最边上，然后再使用导线进行连接。这边焊好之后，这个导线的另外一头焊接到第一个红色二极管的负极上，就是这个红色二极管的负极，不要接错了。准备一个细针，用来当做探针。这里还是建议使用万用表表笔，将探针焊接到洞洞板的另外一头，然后把这个探针跟边上的铜丝相连。这样整个测试工具就算做好了。这里稍微改动了一下，在第3个黄色指示灯上并联了一个白色指示灯，主要是因为这个黄色指示灯亮度比较低，测试的时候不明显，所以并联了一个白色指示灯，这样更醒目一点。接下来就是实验一下了，用制作的那个电压检测工具测试一下这个电源板的输出电压。这里是用电视机的电源板作为测试对象。
首先是将这个鳄鱼夹接到电源的负极上，我们可以接到电视机的金属外壳上，这边是跟它的负极相连的。首先是测量一下5伏输出，2个红色指示灯显示，那么测量是没有问题的。这个5伏电压是一个待机电压，这个电压没有的话，主板就不能工作，它的电源指示灯也不会显示。如果这个5伏电压没有的话，一般是这个电源板有问题。这里是它的12伏输出电压，这个电压是提供给频供电、主板的半音电路，还有主板的一些 DC 电路。同样，我们使用工具测量一下，黄色指示灯也亮了，说明这个12伏电压也是正常的。可以看到第3个黄色指示灯，它的亮度比较低啊，所以并联了一个白色指示灯。如果第4个黄色指示灯不亮的话，那说明它的输出电压是低于12伏，这种情况也是电源问题。接下来我们测量一下24伏，这个是给背光供电的，这个电压没有会导致背光电路不工作。用工具发现所有的灯都亮了，那么说明24伏是没有问题的。这里我们测量的是一个隔离型电源，只要输出电压低于36伏，用手直接触摸也是没有问题的。如果你测量的电源是非隔离型的，那么这个测试工具上面就不要用手触摸，不然可能会触电。最好是接上万用表笔测量，这样安全一点。我们给这个工具接上可调电源，看一下这个指示灯的变化。调高可调电源的电压，这个指示灯也就会依次点亮。这个指示灯亮得越多，说明测量的电压也就越高。当这个电压超过24伏的时候，蜂鸣器就会响，提示你测量的电压有点高了。这个工具制作简单，也比较实用，感兴趣的也可以自己动手制作一个。